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。春天的气温波动特别大，早晚温差大，导致很多人身体难以适应，抵抗力下降，容易让病毒、细菌等病原体有机可乘。一旦感染感冒，就容易咳嗽。咳嗽是常见的呼吸道症状，通常是由病毒感染而引起。很多人吃药打针都不见好，一咳就是半个月、10天。除了咳嗽以外，还可能伴有鼻塞、流涕、喉咙肿痛、头痛、发热、肌肉疼痛等等。对于普通感冒引起的咳嗽症状比较轻的话，我们可以通过休息或多喝水。如果咳嗽症状比较严重的话，会影响睡眠，导致呼吸困难，严重的要及时就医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茶饮，特别是在春天，我们可以多煮给家人喝，可以很好的预防感冒和病毒感染。对于较轻的感冒咳嗽的话，喝一次基本上就能够痊愈。首先，我们准备适量的枇杷叶。在春天也有很多新鲜的枇杷叶，但是很多朋友都摘不到。那如果没有新鲜的，可以直接在药房买这种干的。枇杷的叶子在传统中医中被认为具有一定的药用价值。枇杷叶具有非常好的清热解毒、化痰止咳的作用，有助于缓解感冒引起的咳嗽、痰多的症状，还能够起到润肺止咳的效果。枇杷叶性凉，入肺经，对于肺热咳嗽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研究表明，枇杷叶中的某些成分还具有抑菌作用、消炎作用，有助于减轻呼吸道的炎症反应。枇杷叶味苦，性寒凉，有非常好的清肺热、降肺气的作用，对于治疗肺热咳嗽、痰多等症状效果非常的显著。枇杷叶煮水喝，喝下就能够使痰液容易咳出，能够减轻咳喘症状，对于肺热咳嗽、痰多等症状都有很好的缓解效果。特别是在春天，多用枇杷叶煮水喝，可以对免疫系统有一定的调节作用，提高身体的抵抗能力。我们在清洗枇杷叶的时候，用刷子把它背面的一层细绒毛刷洗干净，用清水多清洗几遍，然后剪成小块。接着我们再来准备一块生姜。大家注意，生姜要选择这个姜头这个位置比较老的，因为老生姜它的药用价值会更高。生姜在传统医学中被认为具有一定的预防感冒咳嗽的作用。生姜性温，具有散寒的作用，在寒冷的季节或环境中，适量的饮用生姜水的话，可有效的去除体内的寒气，预防风寒感冒。生姜中的一些成分如姜纳素、姜黄素有非常好的抗氧化、抗炎的特性，可以增强人体免疫力，能够减少感冒的发生，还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提高身体新陈代谢，使身体更容易抵抗外界的病原体。生姜具有一定的祛痰止咳的效果，对于感冒咳嗽、痰多咳不出来、呼吸道不舒服的症状都有一定的缓解效果。生姜虽然对我们的身体健康有一定的益处，但也不能够过量食用。过量食用可能会引起胃部不适、消化不良等问题。对于孕妇、哺乳期的妇女、儿童、患有某些疾病的人群，食用生姜前最好先咨询医生。生姜我们用食盐把表面的细菌杂质刷洗干净，然后把它切成薄片，切得越薄越好。接着准备2克左右的金银花、5克的甘草和5克的枸杞。金银花它是一种普通的中药材，在中药房就能买到。金银花对于感冒咳嗽有一定的预防效果。金银花中含有一定的具有抗病毒作用成分，对于某些病毒有抑制作用。金银花具有很强的清热解毒功效，对于体内的炎症反应有一定的帮助。有一些研究表明，金银花对于免疫系统有调节作用，能提高身体抵抗力，预防感冒、咳嗽。
金银花对于喉咙肿痛、干燥、不适、咳嗽痰多都有非常好的效果。甘草是一种常见的中药材，被广泛应用于中药领域中，它对感冒咳嗽有非常大的益处。甘草具有祛痰止咳的作用，能够帮助缓解咳嗽和咳痰的症状。甘草中的一些成分具有抗炎和抗过敏特性，能有助于减轻呼吸道炎症反应，缓解咳嗽症状。甘草对于免疫系统也有一定的调节作用，增强身体抵抗力，帮助身体对抗感冒病毒。如果是喉咙肿痛不舒服的话，用甘草泡水喝，喝完立马就舒服，能够舒缓喉咙肿痛不适，使喉咙感觉特别的清爽。枸杞是一种常见的滋补中药材，具有一定的营养价值和保健功效。枸杞对于身体有非常多的益处。枸杞在中医的理论中被认为具有滋补肝肾、明目等作用。它含有一些营养成分，如多糖、维生素和矿物质等，对身体健康有一定的益处。接着我们用清水把这3种食材表面的灰尘给它清洗干净，然后控水捞出。接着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倒入养生壶中，加入大约1000毫升左右的清水，直接煮上30分钟左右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对我来说可以让我高兴一整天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啦。感冒咳嗽通常是由病毒或细菌引起的，预防它们最有效的方法就是我们经常要讲卫生，勤洗手，特别是在咳嗽或打喷嚏之后，饭前便后都要洗手，避免与感冒咳嗽的人密切接触，以减少病毒传播的风险。还要增强我们的免疫力，保持健康的生活方式，包括均衡饮食、充足睡眠、适度的运动，有助于增强免疫力。30分钟之后，我们的茶就煮好了。我们再准备一个杯子，杯子里加入1勺蜂蜜。蜂蜜也有非常好的润肺止咳的效果，还可以增加口感，特别是小朋友都爱喝。用勺子搅拌均匀之后，就可以直接喝啦。这道茶特别适合在春天喝，可以很好的预防病菌感染。对于已经感染感冒、咳嗽的人群，喝1到3次基本上就能够痊愈。大家不妨可以收藏起来试试哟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